要的，但这次存了钱买了票，我就一定要听垃圾话，听到回本为止。说真的，哎，观众，你有听到他们说什么吗？没有听得很清楚，但是我觉得好像是我们的 nickname。对不起，那只是你的绰号而已，那是我的本名。每次一开口说话就瞬间歪楼，满场的垃圾话根本是舞迷们最期待的 bonus。至少笑话都是彩色的，红橙黄黄黄黄黄黄，绿蓝靛紫。那你也知道吗？人如果真的有那方面的需要的时候，哪方面？金钱上的需要，就是对对，有那个精神上面的需要，不是啦，不是，就那方面的需要嘛。反正我就不相信他们那么单纯。主唱大人最喜欢 Q 玛莎 solo。平凡快乐，心痛。你是我的姐妹，你是我的妹妹。还有只属于我们的 Rubbish Talk。其实也要特别感谢大家，就除了准备这单塔跟双塔给我们看之外，其实你最喜欢的是左前方那一栋 Maybank。我认真的很好吗？马来西亚站演唱会明天开始售票喽，舞迷们一起来打卡上班吧！